我们用心，大家放心。我们最主要是提供一些新的知识，带给病友的一些医疗上的希望。那这些希望呢，如果将来在医学的生理上面可以落实的话，说不定可以帮助病友改善他的病情，是蛮贴近的，是蛮贴近国际的脚步的。那有时候还甚至可以提到一些新的想法，是国际上没有看到的。研究最主要，我们这个研究是一个奠基的研究。那我们的预计呢，在4年之内呢，我们要招募160位病友。那我们可能希望能够长期的这样一个追踪下去。我们认为呢，这样子一个成功的可以建立这些数据呢，会有助于我们未来的所有这些的，不管是临床的治疗，对对，以及一些预防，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参考的一个重要资料。在整个系统里面呢，指令的设计就是里面这个非常重要的核心。其实我们用了这个眼动仪哦，就是在那个追踪我们眼球的那个轨迹，然后呢，它会直接就是转化成滑鼠的指标。在过去的医病关系里面，基本上并没有去考量到太多所谓的人本设计的概念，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里程碑啦。我们的用意就是希望让那个病友缩短他那个因为沟通不便造成的那个困扰。我们定义了两个脑区任务，那一个是放松，就是不做任何的想象，那另外一个则是我们想象手部或是脚部的运动，可能是手部的握拳啊，或者手部的举起。那每个主选项下面依序有4个次选项，所以我们提供了12个选项给受测者做选择。那在这个部分，我们也可以看到荧幕的提示可能是红色跟绿色，然后我们就用层级式的选择来逐渐选择到我们想要的项目，这样啊，了解他们脑波的特性，才能够做成这样的系统。这个系统出来之后呢，基本上在晚期渐冻症，他们可能连眼球没办法动的情况之下，那我们期望我们这个系统可以在他们进入到这个状态的时候，依然可以跟外界保持沟通。在我这边，然后透过学习，透过跟病友们互相的分享，我会忘记身体上的疼痛，而且让自己的心理非常的放松。当我完成一项一项的作品的时候，我就觉得哇，我做得到，而且在过这过程中，我建立起我自己的自信。我们用